美国著名分析员，2017年底，以看淡美股的创办人薛蕴再次警告，不要误信美国股市仲剪特大牛市声浪，反之，今次有可能是终极大跌市前的牛市陷阱。他指出，目前市场已将全球经济放缓、企业盈利增长动力减弱，以及贸易战抛诸脑后，只将目光投放在联储局放鸽，单是这样已令美国股市急速上扬，最终恐演变成嘅大扯肥的牛市陷阱。他发表了一幅图，力证股市仍有危机。从标指周线图可以看到，目前市况走势似2000年及2007年本文附图。除了简单的上升轨，若再配合技术分析上的保利加通道、牛熊差距 MACD 以及相对强弱指标 RSI， 也显示走势上与过去两次特大股灾发生前类近。他强调，从图中可见，虽然今次标指看似强力反弹，但仍未收复周线图的上升轨，同时未中上200天线约2741点，情况犹如2000年及2007年。因此，只要标指一日仍处于200天线以下，没有确认升穿的话，通常是连续三日处于200天线以上，后市会重演过去两次特大股灾的机会仍在，即不能抹杀爆发全面熊市的可能性。他又提到，联储局放鸽实情是危机，皆因过去当局停止加息，往往预示着经济衰退临近，或许投资者在三月或四月就会清楚今次股市反弹只属牛市陷阱。